普通驱虫药都驱不了的虫，让猫咪拉到不要不要的。可怕肠道寄生虫，梨形鞭毛虫。梨形鞭毛虫又称甲地虫，是一种单细胞原生物，具有传染性的包囊可从感染猫的粪便中排出，留存在环境中，之后再被吃下肚进入健康猫的消化道，导致感染，也可能在人与人或同动物之间相互传染。自养体寄生在小肠壁上，破坏小肠上皮细胞，引起发炎和绒毛的损害。感染后，猫可能没有明显症状，但仍具有潜在的传染性。甲地虫的感染症状：慢性下痢、体重变轻、呕吐、脱水、精神变差、食欲下降等。如何预防？要有效控制感染，就必须避免猫咪食物粪便，可以透过下列几点助手：一、时常更换猫咪的便盆，保持居家环境清洁；二、猫咪屁股周围若有沾到粪便，则应进行清洁，或是将屁股周围的毛剃掉，以避免沾染粪便。这样一来，便可避免猫咪在舔毛的过程中不慎将粪便食入。三、甲地虫的感染较常见于动物收容所或繁殖场，因此家中若有新领养的猫咪，则建议先带至动物医院进行检查，避免家里其他成员遭受感染。四、带猫咪出游时，应避免猫咪随处喝到地上的水或陌生不明的吸水，以免误饮物含有梨形鞭毛虫的水。返家后也应当身体擦拭前进或洗澡，以免因舔毛而受到感染。若猫咪曾感染过，家中的环境务必要彻底清洁与消毒，将复发的风险降到最低。结论：梨形鞭毛虫的治疗非常的简单，当确诊出梨形鞭毛虫后，只要配合医师的指示服用驱虫治疗的药物，很快就可以痊愈。需注意的是，梨形鞭毛虫跟猫毛滴虫长相、临床上的病症都很像，在精确的诊断上比治疗更加来得重要，是因为它的治疗比起诊断来得容易，但是如果没有诊断出来，拉肚子的治疗效果自然不佳。而且一般的驱虫药并不具有驱梨形鞭毛虫的效果，所以这个常常造成幼猫拉肚子的微小寄生虫，它对幼猫的危害并不亚于其他的肠道寄生虫。猫毛滴虫，滴虫是猫咪常见的肠道寄生虫之一，尤其是免疫系统较弱或刚换新环境的幼猫。滴虫与蛰虫一样，属于原虫类寄生虫，一般蛔虫驱虫药是无法驱除的，需另外使用药物治疗。目前猫的毛滴虫是很难治愈的，根据其类型和生长情况，完全治愈可能需要一年以上的时间，或者可能无法将其去除并成为携带者。不能单纯依靠药物治疗，还可以通过提高自身免疫力来协同治疗。主要寄生在猫下消化道，也曾在子宫蓄脓的生殖道中分离道。滴虫能在湿润的粪便中存活数小时到数天，所以动物的粪便接触到的地方要彻底消毒，降低复发的机会。它们经由猫接触到病人污染的粪便，经过理毛而感染。除了母体遗传以外，约二到三天开始形成症状，由于肠道菌虫改变，局部炎症，细胞激素上升，黏膜细胞受损，导致猫咪腹泻。所以建议各位家长带猫回家时，如果有相关症状疑虑，最好三天内去做检验哟。滴虫的症状有腹泻、黏膜粪便、血便等，并且恶臭水样便。严重的腹泻会造成肛门发炎、疼痛，甚至粪便失禁。猫咪感染年龄，所有年纪的猫咪都会感染，主要是年轻的猫和幼猫，多数年纪在一岁以内，而一岁以上的成年猫具有较强的免疫力，并且可以用自身的免疫力抑制毛孔虫，因此即使被感染，它们通常也不会出现症状。如何预防？环境消毒，保持食物饮水和居住环境卫生。但是这个寄生虫很难预防，有些人或是文章才说猫毛滴虫无法根治，其实是能根治的，只是时间需要非常久，反复治不好通常为以下几种状况。一、环境中的清洁消毒不佳，虽然治疗了，但环境中一直有感染源。二、猫咪之间的传播，沾在毛发皮屑上的卵囊经口传染。三、产生抗药性，所以某些动物感染后难以根治。四、宿主本身免疫力下降，体内无法完全清除病原体。适当的卫生预防措施包括：一、处理猫咪粪便后彻底洗手，清洁猫砂盆后彻底洗手，无论猫咪是否腹泻，猫抓伤或咬伤应立即用肥皂和水清洗。二、如果出现感染迹象，例如发红、疼痛或肿胀，请尽快就医。三、免疫系统较弱的人不应处理猫的粪便或猫砂盆，建议他们在接触猫后洗手，并建议不要饲养患有持续性腹泻的猫。四、如果有多只猫出现腹泻，应进行全面调查，如果发现感染了胎儿毛滴虫，则应使用罗消做治疗，然后重新测试，或至少暂时重新安置，直到感染解决。猫毛滴虫的治疗初步数据表明，
在自流动添加益生菌，可降低毛滴虫复发的可能性。但由于罗硝唑对人体有一定危害，而且会在动物体内残留，但是宠物食用后可能会出现一些神经性副作用。神经毒性的迹象包括嗜睡、食欲不振、控制失调和癫痫发作，停药后副作用消失。其他治疗方法，某些药物在使用的时候可能是有效的，但是一停药马上复发。猫毛滴虫的自愈，如果不及时治疗，估计大多数患有苔儿酸毛滴虫的猫 88% 将在两年内自发性缓解腹泻。这些猫毛滴虫的 PCR 测试结果都为阳性，也就是说这些猫中的大多数感染并没有消除，这显示猫不能对猫毛滴虫产生有效的免疫反应，也无法消除寄生虫。所幸目前尚未有任何研究证明猫存在无症状的猫毛滴虫感染会造成任何长期不利的健康影响，也就是说即使滴虫是阳性，只要没有腹泻症状，那猫咪就是健康的。由于滴虫会治愈，即使时间比较长，如果铲屎官能忍受一只常年拉肚子还不是一般的软便的猫咪，那治疗效果还是挺乐观的。所以我们真的建议各位家长，猫咪到家时如果有相关症状疑虑，必须要在3天内去做检验，避免争议哦。